们两个欢迎回到马卡龙频道。今天雷哥有在，没有龙哥诞生，就雷龙双杀。Hello， 又是我戴黑墨镜的雷哥说普雷。喂，龙哥，今天这么早叫我起来干什么？这么早起来当然吃早餐啦。吃什么特色早餐呢？没有特色，又是麦当劳，因为我是麦当劳粉丝。又是麦当劳？你是签了合同还是收了钱啊？当然不是啦，是因为有低消费高回报，买一送一。好了，要支持一下。去。McMuffin Stack 买一送一，2个只需要5块3毛，优惠日期29号到31号3月尾，这个真的很值得了，但是必须用麦当劳的 App 买。如何购买？麦当劳 App 你找丢，然后找到以下的优惠，点击 Redeem 就可以了，要点餐时才按。总会突然想吃汉堡，它能让我忘掉烦恼，就算长胖也无所谓，我开心就好。总会突然想吃汉堡，会把减肥的事忘掉，大不了我快乐完再去练个通宵。我想去吃汉堡，最近生活过于单调，总被各种琐事烦扰，乏味洒满我的大脑。可乐薯条汉堡全部吃完我才饱饱，加个芝士蛋糕正好，这顿就当减肥宣告。总会突然想吃汉堡，它能让我忘掉烦恼，就算长胖也无所谓，我开心就好。总会突然想吃汉堡，会把减肥的事忘掉。今天就是这个 McMuffin Stack， 看看里面是怎么样的。先把它拆开来看，哇哦，看起来不错吃哟。里面就是有2片 muffin， 1片 cheese， 1个鸡蛋，还有2片 bacon。废话少说，就让雷哥先吃吧。真香啊！怎么样啊？现在到这边差不多结束了咯。OK 吗？好啊，其实挺好吃的。不过不要整天买蛋糕啦，转变。有什么提议？下次咱们吃早餐的时候，早餐的东西是可以吃吗？比如说食點心咯。點心我啱咩？我下次食點心咯。我知道一間是怡保人開嘅喎。大家熱啲啊！我一定要去撐下場㗎嘛，咪要試下咯。睇下有冇怡保嘅風味。好風味啊！搞到我流晒口水添。咁我冇講咁多啦，下一次我哋就去拍食點心嘅。OK， 下個影片見，拜拜。